身材很好哎。这都是装出来的啦。里面哈有一些那个我的那个手机、钥匙、钱包、充电器，那个叫 iPhone， 我的 Home 啊。本名叫什么？蔡西龟啊，蔡西，难怪我知道你这个头发一定是那个盐巴结晶，对不对？所以做这个发型要喷掉一罐的胶水呢。这是我自己的头发。哎呦，真的呢，这是我的假发。你知道做这个发型要出一条人命啊？不是啦。为什么要出人命？因为会累死人呐、哦。我做这个头发也会累死人呐、哦。这个样子的，那我本来就不是女人呐、啊。可是你的身材很好哎。这都是装出来的啦。哪里有装呢？装在哪里？里面哈有一些那个我的那个手机、钥匙、钱包、充电器。骗人！哎呦，如果手机的话就会这样，兔兔啊，四方形的、翘翘的。你知道最近有一种折叠手机，刚好是符合人体工学嘛？那个叫 iPhone， 我的 Home 啊。巧遇，多么的诡异！我想飞舞在花丛里，不要太靠近，也不要太小心。第一次唱音乐剧哈，对，为了保险起见，我练了很久，但是今天这么多人的场面呢，恭敬天王做兵丢位。一切强强更，已经是更加勇敢的人。